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的影片主題是11月份傳奇分布，讓我們開始吧。那先來看一下這個月的新角色，那就是大獎河童饅頭人。那11月1號的排名的數量沒有做記錄，因為那時候手冊有一些小問題，所以它的數量是不準確的。那我們就不納入這一次的考量。所以我們這個月的記錄就只有3個禮拜，分別是11月8號、15號跟22號。那可以看到，我們11月8號它的排名就已經殺到前10名，使用量也突破5000，來到102隻。其實跟我當時的預期是有一點落差的，因為我是覺得河童饅頭人看起來是算蠻強勢的，沒錯。但我沒有想到百大居然可以有這麼多人使用。那到了屬性周這個地圖更短之後，那個使用量又多出了50%啊，直接來到152隻，使用量直接突破7/5，是一個相當誇張的數據。那排名也直接殺進前5名，這個數據基本上跟當時狂徒部長登場的數據成長幅度是一模一樣的。那直到昨天，他的排名甚至直接到了第2名，是183隻，僅次於狂徒部長，表示這個河童饅頭人他的強度是真的，應該是真的還蠻不錯的。那這一次這樣推新能力，也代表官方成功的讓普攻有在 PVP 重返的一個機會，所以未來如果再推出這個新能力的話，應該都會有點搞頭，在 PVP 環境應該都是有點料的。馬上來看到第一個禮拜的傳奇分布，也嚴格說是第2個禮拜，因為第1個禮拜剛剛講的沒有記錄。那前5名的部分沒有什麼太大的變化，一樣是狂徒、帕瓦、蘿蔔、賭徒跟搖滾。那可以看到搖滾的數量其實又在下跌，從上個月150隻，現在剩135隻，其實是真的是慢慢往下掉。那電治這個使用量也是有在起來，因為毅力的關係。那毅力也是一個很好克制饅頭人的能力，因為饅頭人他本身就可以無視防護盾，所以只能靠毅力來硬扛了啦。像千金、死神這種的完全防護盾都已經在河童饅頭人面前都是失效的。那可以注意到有一隻角色默默往下掉，也就是神樂。神樂在上個月它有接近100隻的數量，那這個月感覺是因為饅頭人出現，但其實從數據來看，它跟河童饅頭人沒有太直接的關係，可能就只是單純因為都是後排打手的關係。那加上饅頭人有本身抗真礦的關係，所以真礦的需求就沒有到這麼高。那神樂也就因為這樣的關係就往下掉。那榮恩則是從排名從20名之外直接殺進了前15名，有48隻的使用量。那很顯然的，他就是靠着觸動擊退敏捷型這個能力來跟河童饅頭人做對抗。所以這個是第1周有看出來的一些分布。接着來到第3個禮拜，那第3個禮拜是火屬性周，前5名也開始有點變化。河童饅頭人在這禮拜殺進了第5名，來到了152隻。那電治的使用量也持續上升，從上個禮拜100多隻，100隻出頭，直接上到120隻，又多了20隻出來。那搖滾也是持續的在下跌，現在只剩下116隻，排名來到了第7名，又是一個有記錄以來最低的名次。那萤石也因為它本身能力是真礦跟復活，或者是頂多或者是給複製分身抗暴風雪，反正它沒有毅力的關係，在河童饅頭人面前基本上跟翠子沒兩樣，所以萤石的數量也就在往下掉。那其餘的變化其實跟上禮拜是差不多的。那榮恩的數量又稍微要往前，來到了250隻，突破了2/5的使用量。比較有趣的是，雷姆至今還是沒有什麼太大的變化，所以感覺雷姆真的是一個非常有趣的角色。那来到了這個月的最後1周結算，也就是11月22號昨天，那饅頭人來到183隻，那前5名的角色沒有什麼變化，但排名有些變化就是了。那賭徒兔兔來到了第5名，只剩下156隻。那雖然賭徒在目前環境當中，我認為他依然是最強的電暈，但他使用量下滑，我覺得有一個原因就是目前出動擊退這個能力的角色其實還不少，像是榮恩跟9月份的三生熊大，他們其實都算是在環境中很擾亂陣線的一個控場。還有10月份出的恩情，其實也算是有稍微動搖到賭徒兔兔的地位，雖然我認為這影響不算很大。況且榮恩其實本身也能用泡泡來進行控場，所以賭徒兔兔的需求就沒有像以往來說這麼高。但他在目前環境來說，依然是一隻很強勢的角色。電治使用量依然在上升，從第1周104隻到現在已經到132隻，比上個禮拜又多了10隻出來，所以電治的含金量只能說越來越高啊！那毅力真的是太強了。搖滾人熊大也又在下滑一些，已經快要跌破100隻了。這個
還是有點危險，而且感覺下個月應該就會被雷姆給超越了。這個搖滾熊大的這個神壇終於是要到一個段落了。那銀石則是在100隻附近垂死掙扎，稍微在這禮拜有回升一些，其餘角色則是沒有太多變化啦。那我們就得看12月份會是出什麼能力。那如果出的能力是停產的話，可能我們現在的排名又會有一個大洗牌。那停產如果回來的話，可能最有機會再回到前10名的，應該就是魯迪巫師了。畢竟魯迪巫師其實已經在這個11到15名的這個範圍已經留很久了，那也算是穩定在40隻左右，大概這個使用率就是2成。那所以第一個回來的一定會是魯迪。那減重饅頭人應該也是有機會回歸的，因為他也是在吊車尾這個排名當中停滯很久了。那所以停產角色目前看起來最強的2隻應該就是魯迪跟減重了。你對於這個月的傳奇分布有什麼樣的看法呢？你認為河童饅頭人是否有嚴重影響這個環境呢？在下方留言告訴我吧。